有时候啊，不要盲目啊，要用脑筋想一想，很多事情你不要盲目。现在跟着叉叉的，就是盲目啊。他目已经盲了，你自己想想看嘛。你们自己想想看呢，外面写着护法殿，里面供的是什么？你自己讲啊。众幽灵显赫，五个鬼领袖，但是你是以鬼当护法。护法殿里面要供五大金刚明王、八大明王，所有的护法诸天，这个才对啊！你怎么以鬼当护法？啊，莲东那个拿过来。再给大家看一次，拿护法殿跟里面的内景就可以了，两张嘛，这是他爸爸拍的啊，大家知道的，莲东的爸爸也是被鬼缠，然后叫他气死的，这师尊把他救回来的，我实在哦，实在受不了，真的是。这是外面的护法殿，对不对？里面的是这样子的，里面写着众幽灵显赫。幽灵是什么啊？对呀、啊。再来，这五个鬼头目，这个是黄金钱，我认得他。这是林天良之，我认得他。中间三个就是三个日本鬼。中间三个是三个日本鬼。护法殿里面是众幽灵显赫。既然有这个真佛宗的弟子跟着他去拜这些鬼，你说盲目不盲目？护法殿里面没有供金刚护法，你供的是鬼，这个牌啊，这个鬼牌啊，很大的黑色的鬼牌，他自己称是天母一家阴庙的墓碑，天母阴庙的墓碑啊，那个坟墓的那个碑，他哪来家里自己供？阴庙啊，阴庙就是鬼啊，他哪来家里自己供？他问事就是在问鬼啊。这样子这么多人有眼睛的都亮的，还有知识分子跟着他去拜鬼，他自己的网站哦，原来在台湾天母阴庙的墓碑，阴庙的墓碑他拿回家自己供，众幽灵显赫，这个渡边一郎的造型，他拿着一个标枪的，是渡边一郎。中村义武的造型是拿着武士刀要拔刀的，这个背后的
拿着这个武士剑的，那个是小林，这里面都有啊。那三个日本鬼，这气死我了，这个是丢我们日本人的脸。我 past life 也是日本的这个将军呢、啊，欧莫利塔洛。丢武士的脸，